这个就是一个清洗的界面。清洗的界面的话，我们点开这个，工艺的话是在这个位置调，然后这个宽度现在是30毫米，30毫米的话，我们是用的150的那个聚焦镜片。这个30毫米是最大30，我们尽量给它调小一点，否则的话它那个会烧到边上去。我们调到25，调到25以后点一下保存，然后这个导入到首页上来了，这个25。然后设置页面密码123456，点进来以后，这个位置就是我们选择用什么聚焦镜片，我们就选择哪一栏。它一共有3排。第一组的话，它聚焦镜片是150毫米，然后它的清洗宽度是30毫米。第二组的话是400毫米，然后清洗宽度60毫米。第3组的话，清洗它的是800毫米，然后清洗的宽度是120毫米。我们现在的枪头里面装的是第一组，所以说它的宽度只能达到30毫米。如果说你想要它宽一点，那就要换那个聚焦镜片。聚焦镜片的话，在枪头这个位置，我们现在是焊接跟清洗通用的，150的，所以我们就选到150，然后30毫米。这边选完以后，我们这个宽度，因为它最大是30毫米，我们尽量给它调小一点，不要调到最大，我们就给它调到25。调完以后保存导入，然后返回，这个是一个参数调整。